我们今天说什么绿茶圣母啊，什么白莲花，到底什么？你们知道？和你抱怨我不好，然后出去是他自己最好的吃绿茶。是你现在说无所谓，不用担心你别人生气的烦恼。现在放我的钱包里都是别人的，是我自己最下的两件事。总之你就记住一句话：你女朋友说谁是谁就是。爸爸，你英语好不好？还行啊，儿子。那我考考你吧。来吧。和平 ，peace， 战争 ，war， 建立 ，found。爸爸，你连起来说一遍。Peace was found。爸爸，你大点声，我没听清。Peace was found。哎呦你妈！我的周末十一点醒，发呆，滑手机，充电，吃饭，回床上滑手机，充电，睡觉，醒来，滑手机，充电，吃饭。快上去，不然要迟到了。啊，远方有个人，他也要搭电梯吗？这么晚你要去哪？我要去买夜宵哦。哦，来，请。Yeah.